都已经2025了，又有人这样子做，这全部都已经掉下来啊！它那粘贴面才一点点而已。你不就是摆明要让它掉的吗？还有一个地方它连孔都没开，所以它直接扣子都不扣。如果你真的内规板没锁好掉下来，还是你的材料掉下来，卷到轮子失控，那为什么车主会发现这个问题啊？他就说他时速到80的时候，轮子这边会有异音，会有东西在打的感觉，啪啪啪啪的声音。就一拆下来，一看就知道是谁在搞鬼了吧？你看连内规板都贴得乱七八糟，真的是有点扯啊！我觉得大家在施作隔音之前啊，一定要先看好店家的照片啊，或者他的施工，一定要先了解清楚，再来去施作。虽然我不知道他是哪一间做的，那我们就帮车主处理吧。各位，你也有在改装路上踩雷的吗？底下留言。